我要分享有关我女儿诺萨菲亚的故事。当太太怀孕五个月时，医生检测到未出生的女儿患有六种疾病：唐氏综合症、G6PD、Degerge、心血管问题、左心房发育不全和心脏有孔。医生建议我们放弃胎儿，并给我们一星期考虑和做出决定。经过我和太太商量之后，太太决定坚持怀孕下去。于是，我们决定开始服用艾康蓝藻和其他 MRT 产品。太太大量摄取艾康蓝藻，每天约30至50粒。她从五个月身孕开始服用，直到八个月身孕。怀孕八个月时，医生告知我们，我太太不可以自然分娩，必须剖腹生产。剖腹生产之后，医生告知我们，我女儿不可以口服牛奶。不过经过医生再次检验之后，他们说没问题，女儿可以口服牛奶。我决定将蓝藻混入牛奶，通过奶瓶继续让女儿每天服用艾康蓝藻和其他 MRT 产品。服用产品三个月后，医生再次检查女儿的身体状况。他告诉我，我女儿心脏原本五分钱般大小的孔已经愈合，而之前发育不全的左心房也已经发育完整，一切恢复正常。而七年以来，女儿仍每天服用艾康蓝藻。感谢艾康蓝藻，